兔崽子，他反了你了！再打了个坐地不起，本场比赛结束。你敢相信吗？打败中国选手之后，黑人选手头戴小丑面罩，寓意嘲讽被击倒的选手就是小丑，还扬言中国功夫都是小孩子打架的三流招数，狂言在中国打比赛捞金太快乐了，甚至在比赛前就敢对中国姑娘动手动脚，还说自己是在帮这些姑娘脱离苦海，甚至扬言要拳打邱建良，脚踢杨建平，彻底成为中国擂台当中的皇帝。狂，实在是狂。正所谓天狂必有雨，人狂必有祸。为了挽回国人丢掉的颜面，内蒙野狼保音仓霸气登场。保音仓曾蝉联内蒙散打3年冠军，此前刚刚终结嚣张的日本冠军，在比赛中权重如铁，将小本子打得面目全非。即使黑人拳手十分强大，但保音仓淡漠处置，仿佛即将迎接的不是黑人悍将，而是驯服小马驹的日常训练。老铁们多多支持内蒙爷们保音仓。话不多说，一起进入比赛当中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们来看这场4国对抗赛的第4场比赛，由中国选手野狼保音仓对阵的是萨巴库里巴里。萨巴库里巴里之前战胜了野狼保音仓的师兄董鑫，现在保音仓一来之后占据了比较大的优势。保音仓能不能为咱们中国战队拿下今天晚上的第1场胜利呢？保音仓作为内蒙爷们，也是人狠话不多，开局就是乱拳一顿锤。黑人选手试图挽回颜面，于是上前压境，而保音仓也是不骄不躁，用腿法和对手拉开距离，敌进我退的战术非常成功。别看小黑子现在仍能蹦蹦哒哒，这不过是保音仓欲擒故纵的战术罢了。老铁们可千万别忘了，内蒙出生的保音仓可是摔跤冠军，一旦给他机会进行地面缠斗，那么即使黑人选手能勉强招架，但仍旧是凶多吉少，势必会承受沉痛的伤害。保音仓的身高臂展呢都比对方占据优势，看看有没有 KO 的机会，有没有 KO 的机会。现在用砸拳爆锤不断的锤击萨巴库里巴里，保音仓有机会，裁判会不会判 TKO 呢？现在裁判还没有判罚。第一回合比赛进行到1分20秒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明明保音仓已经终结了对手，但裁判却让双方重回站位，这种厚此薄彼的行为难免伤害中国拳迷的感情。在国外打比赛遭遇不公就算了，怎么国内赛事方也胳膊肘向外拐，还真是跪久了站不起来了。但显然此举没影响到保音仓的心态，起身后猛打猛冲，摆明了要再次将黑人选手终结。犀利的眼神加上雄厚的身形，直接将吓破了胆的黑人选手逼进拦网。随后二话不说，使用内蒙摔跤技巧，只要将战斗带入到地面当中，那么局势对保音仓来说就十分明朗了。保音仓的地面的攻势，连续的锤击、砸拳、爆锤。我们太希望中国战队能够拿下今天晚上的第1场胜利。现在感觉萨巴库里巴里已经有点小晕了啊，这个头呢已经有点支不住了，在自己的脖子上面。我们看看他的眼神，他的眼神里面是有些胆怯的。第3次击倒对手之后，保音仓虽然拳脚攻势不断，但仿佛并不急于求成，而是稳扎稳打，在战略上重视对手。只因草原出生的保音仓更明白，兔子急了还咬人呢，最好的方法就是打消耗战、持久战，待到黑人选手彻底瘫软之时，再给予他们致命一击。这就叫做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必要惊人。而且黑人选手虽然看起来很强壮，上肢拥有壮硕的肌肉，但实则是死肌肉不够灵活，耐力方面也差点意思。不过也算是他们黑人选手运气好，硬生生扛到了回合结束，这才有了喘息的机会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看更精彩刺激的第2回合。在第1回合当中，野狼保音仓已经把萨巴库里巴里打的是摇摇欲坠了，感觉萨巴库里巴里今天呢，第1回合已经有好几次的摔倒了。保音仓应该抓住机会 KO 或者是 TKO 对手，保音仓有这个能力和实力啊。萨巴库里巴里在第1回合被保音仓尾伤之后，现在显然没有恢复啊，还是绵软无力的一个状态。在搂抱决力的过程当中，保音仓显得非常吃力，这是因为此前比赛中终结日本选手后受到了腿伤，所以此次并不能发挥出100%的实力。反观黑人选手也很有实力，从抱架和摇闪中不难看出，这家伙此前曾有过职业拳击的经验。如果他能够把防摔做好做到极致，
那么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保音仓想赢得比赛，仍旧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。不过保音仓打法很聪明，利用臂长的优势不断磨血，伺机而动，为最终的冲刺做准备。桑巴库利巴里这位选手，我们感觉他还是非常顽强，很能扛啊，在第一回合都被打成那样了啊！好，连续的摆拳和直拳。刚才保音仓是用自己的肘来砍对方。现在现场情绪的起伏，现在现场观众的情绪也是非常的高昂啊！保音仓猎人一般的眼神，死死盯着黑人选手的眼睛，并且不断用刺拳进攻。黑人选手两眼一花，险些摔倒，随后连忙起身，高举报价，做不出什么有效的反击，完全就是顾头不顾腚的打法。就是这样摇摇欲坠，但是桑巴库利巴里还是能够挺住。我们觉得他的保音仓仍旧体力充沛，甚至做出了李小龙的招牌动作。以我看，显然是对黑人选手的回应。既然嘲笑我们不把中国功夫放在眼里，那么就用功夫把他打到筋疲力竭，最好是皮开肉绽，才能真正长点教训。虽然摇摇欲坠，虽然站不太稳，失去了平衡，但是他还是。黑人选手心急如焚，如果突入内围厮杀，心中十分忌惮保音仓的摔跤功夫。可一旦拉开距离，保音仓的直拳刺拳就像是直尺测量一般，精准命中，就是一顿锤，就是一顿打，完全没有胜负的焦虑和顾忌。但以我猜测，保音仓绝对把杀招藏在了最后，一旦玩够了，耍美了，那么内蒙摔跤将再次震撼世界。反观黑人选手的棉花拳软弱无力，即使侥幸命中，反震的力量也足够他喝一壶的了。不过遗憾的是，回合铃声再次响起，让我们一起期待最终回合，保音仓会创造怎样精彩的表现。好，双方最后一个回合的决定回合，保音仓应该是全力出击啊，不要留力了。第一、第二回合都占据着优势，争取能把对方 KO、TKO 或者降服吧，来个漂亮的胜利吧。保音仓啊，不要再留力了啊，全力出击，跟对方。细看不难发现，保音仓的直拳刺拳非常迅速，每一拳都精准命中面门，导致黑人选手满脸通红。不好意思，应该是红到发黑。虽然说黑人选手进攻迟缓，脚步僵硬，然而他们的抗击打能力还真是可圈又可点。这可能和他们的生活环境有关，时常街头打架斗殴，虽然只是学了点三脚猫的功夫，但挨揍和抗击打绝对顶级。现在保音仓出拳落空的机会也比较大，双方动作速率都感觉变慢了。桑巴库利巴里闪躲过了保音仓好几记重拳。现在桑巴库利巴里虽然双方体力消耗巨大，但相对而言，黑人选手还真是又菜又爱玩。明明脚下打滑，险些摔倒，但却偏偏要秀泰森摇闪，还真把自己当成世界拳王了。而且眼眶已经严重红肿，显然已经影响到了视力，导致对着空气不断挥舞王八拳。反观我们的保音仓，不仅毫发无伤，甚至大气都不喘一下。同时也希望这个视频能让更多老铁看到保音仓霸气的风采，以此获得更多的比赛机会，为国争光，展现中国力量。现在想用一个下前抱摔，保音仓能不能防住？好，保音仓这个防摔防得不错啊。桑巴库利巴里这个 take down 的招式被他看穿了。击倒了对手，保音仓尚未压制，看他有没有机会。保音仓这场比赛啊，出拳的命中率还是稍微低了一点，几乎有好多次机会。黑人选手踉跄起身，保音仓故意放对手起来，摆明了要用真男人大战终结对手。黑人选手刚想挽回尊严，谁曾想保音仓早有准备，再次一发重拳干趴对手。好，又是一记重拳。黑人选手已是强弩之末，
即使还能强撑，身体也早已抖如筛糠。森巴库利巴里这场比赛是无数次的站起来。好，又是一重拳，再打了个坐地不起。本场比赛裁判终止了比赛，看下精彩回放。原来是保音仓这几发重拳精准命中了他的下颚骨，导致下巴碎裂，失去再战能力。保音仓即使腿伤未愈，仍旧拿下比赛。可以说整场比赛只使用了7分力量，打得非常漂亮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